来，钟先生，你的 V 912帮你稍微测试一下哈。你那个拿到的时候，这个平衡感要直哦，这个很重要哦。啊，这平衡感如果是歪去，你要把它稍微弄一下，把它弄直一下啊。因为如果歪了，机子挥起来就会不一样。那你调遥控器的功能那是没有用的，那无效哈。好 ，OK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哈。